袁总，予以到位。嘎嘎来否？放心。注意隐蔽，速到。谁又把外卖放在这里？不知道公司规定吗？是在被锁小黑屋了怎么办？我想了几天的烤鱼烤鸭，不管，今天必须吃到。哎，我记得仙姐会把小黑屋的钥匙随身携带，有办法了。小心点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沈姐。算了算了，我去洗手间烘干。搞定。出来出来。那你？走错了，再见。偷吃烤鸭和烤鱼，猫能吃这些吗？珊珊，你听我说，五谷鲜肉，鸭鱼拼鲜猫粮，了解一下。鱼肉健康鲜美，鸭肉清热去火，天然五谷满足猫咪挑剔的味蕾，这不比外卖营养的多？谢谢珊姐，其实吧，这都是包子点的，跟我没关系。珊姐，你听我说。